新一期英国《自然地学》杂志刊登报告说，在大气层分层中处于上部的热层，其二氧化碳含量近来出现了上升的趋势。热层又称暖层，在大气分层中位于中间层之上，高度约从80千米到500千米。在热层之外，就是气体分子可以散失到太空的逃逸层了。近年来，科学界在测量不同高度大气中二氧化碳含量的变化，但之前最高只测量到35千米的高度。英国约克大学研究人员和国际同行报告说，他们这次借助卫星观测数据分析出热层中二氧化碳的含量变化，结果显示，在101千米的高度，二氧化碳含量在以每十年23.5 ppm 的速率增长，1 ppm 为100万分之1。这是首次直接观测到热层大气中的二氧化碳含量变化情况。研究人员解释说，二氧化碳在大气底层积累会导致温室效应和气温升高，但在热层这个高度，二氧化碳含量上升反而会导致气温下降。研究人员说，热层的二氧化碳浓度增加可能对这一高度范围内的卫星造成影响，因为气温下降，气体密度变低，气体对卫星的阻力也会减小，长期作用下可能会导致卫星轨道变化。